这个世界上有很多种人，男人、女人、好人、坏人，但你可能没看过外星人。不管你是一般人还是安全龙，是帅浪、肥料还是红佩瑞，只要在高山饼的世界里，我们都会爱你爱到死，爱你爱到不怕死。我长大了，浩哥。我们一起度过很多事情，不是我在讲故事，因为我们班拿冠军实在是没什么。曾经我们受到一次又一次的责难，曾经我们面临一次又一次的挑战。在长远的人生中，或许我们只是彼此短暂的过客，却拥有最深刻的回忆。这些都将伴着我们走向未知的未来。毕业是我们各奔前程的终极站，也是我们在这里最后的回忆。就要分开了，我们或许会回忆，或许会感伤，但是最重要的是，当我们回首这些往事，不管酸甜苦辣，我们都能抬头挺胸地说，我是高山饼的一员，我们不是流氓班。高山饼啊，老师以你们为荣，我爱你们。